在阳光明媚的一天，小猫咪露露正在厨房里忙碌着。她戴着一顶颇有型的厨师帽，系着一条精致的围裙，仿佛是个小厨师。这天，她决定做点心来招待她的猫咪朋友们。她轻盈地走到厨房柜台旁，拿出了新鲜的食材和各种调料。熟练的，露露开始操作。她娴熟地搅拌着面团，小巧的爪子轻柔地揉捏，仿佛她是个技艺精湛的面点师。她将面团擀成了小圆饼，用心地装饰上各色水果，展现着独特的艺术感。面团进入烤箱，香气四溢。短短时间内，美味的点心出炉了。露露笑眯眯地将点心摆放在餐桌上，准备享用和分享。她邀请着她的猫咪朋友们一起来品尝她的美食，分享快乐的美好时光。这是一个充满温馨和美味的下午茶时光。